刚才突然咳嗽啊，打喷嚏，好像被呛水的感觉啊。我看到那个自由女神像了，在纽约那边的自由女神像，他环顾着四周啊，看看那些游船呢、然后在地下来看看游客，要准备要走了啊，准备要走了，准备要走了啊，他知道是往下的啊，正在这个时刻，他准备要下水了啊，就像真的一样啊，就要下水了。下水了，那个把手啊别着一捏就潜水走了，准备了开始啊。现在是这边12:23，那边是15点吧，他们那边3:23，可能3点半准备要走了，可能是就是潜水走了啊，准备是水呛的感觉。